中文十级的外国运动员普通话有多溜，背古文、绕口令、顺口溜都难不倒他们。大家好，我是新闻纵草官郭超凯。东京奥运会接近尾声，我发现呀，不少外国运动员的普通话说得贼溜，堪称中文十级。刚刚摘得东京奥运会羽毛球男单金牌的丹麦运动员安塞龙，不仅能说一口流利的中文，而且还经常会说顺口溜，而且还会背古文。他会动不动就给我们的网友来一句：“谦将将大任于斯人也，必先苦其心志，劳其筋骨。”日本女乒运动员石川佳纯的中文也很不错，甚至还能兼职给日本记者当中文翻译。担任东京奥运会乒乓球解说员的福原爱更是中文的老朋友了。由于从小在中国辽宁训练，所以她说起中文来也是一口东北味儿。知道，但是应该说干啥呢？这些外国运动员为什么这么会说中国话呢？一方面，乒乓球、羽毛球大多是中国人的夺金优势项目。福原爱、石川佳纯等外国运动员都曾在中国参加过训练，在赛场上和中国运动员切磋过程中，他们也在努力地学习中文。另一方面呢，近年来不少中国人去国外任教，也给外国运动员提供了中文学习的环境。事实上，中文是世界上最难学习的语言之一，但现如今说中文的外国运动员越来越多，这恰恰也说明了中文在全球翻新未艾。随着中国经济社会的发展，中文的国际地位不断攀升。2021年，中文正式成为联合国世界旅游组织官方语言。截至2020年底，全球共有180多个国家和地区开展了中文教育，全球正在学习中文的外国人超过了2000万。有一首歌是这样唱到的：全世界都在讲中国话，孔夫子的话越来越国际化。如果有一天的话，外国人的中文说得比中国人还地道，或许也不足为奇。